关。所以呢，各位同学，如果说你们是希望得到什么这个股票上面的 hot tip 啊，或者怎么样做投资的话，这个你可能要失望。其实在这个并购与私募股权呢，这个都是跟企业理财或公司理财非常相关的题目。台湾一般呢在讲这样题目的非常的少。台湾一般呢很多的这个财经课程，对于这个我认为台湾财经课程设计最大的一个问题啊，就是太产品导向啊，就是都是你教你什么债券啦、期货啦、选择权啦、warrant 啦，但是你没有跟你讲一个 overall 的这个大的 picture。其实，在所有的这个财经的这里面的这个运用啊，如果你在这个华尔街做这个投资银行的话，最大的这个也是最难的部分是 corporate finance。那 corporate finance 呢，这里面其实我们讲的有两块，一块是资产负债表的左手边，就是另外一块是资产负债表的右手边。资产负债表的左手边呢是资产，我们讲的很多的是关于投资的事情，所以一般你在这个华尔街，如果你加入像高盛或者是 Morgan Stanley 这样子的投资银行，你讲的是 merger acquisition 并购啊这样子的部分。当然，资产负债表的右手边呢，主要就是这个融资的部分啊 ，financing 啊，就基本上就帮忙股票做上市或者上市以后的现金增资、发行 CB、ECB 这样，这个是属于这个 equity financing 的这个部分。那么我们今天呢所讲的这部分呢，跟 merger 有关系。另外还有一个，这几年呢就是在国外呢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现象，但在台湾呢其实并没有得到一定的这个肯定跟重视，就是我们讲的私募股权投资基金private equity。那待会儿我会跟大家这个做一个介绍。那首先是我关于我自己的介绍，我自己做这个投资银行已经有25年的时间，坦白的说是太久了，因为一般呢在做这个 investment banking 是非常非常需要脑力及于体力的，大部分的人都没有办法做得很长久。我们叫做 sell side。一般你进入投资银行里面有一个叫 buy side， 一个叫 sell side。buy side 就是基金管理公司，你是花钱去投资买了什么东西。sell side 的话是投资银行。不过私募股权投资基金，待会儿我会这个说明 private equity， 这也是 buy side 这也是 buy side。那么这个并购跟私募股权呢，这两者我在这个把它做了一个这个结合在前年的时候成立台湾并购与私募股权协会。并购跟私募股权有什么关系？非常有关系。并购代表的是策略投资人 （strategic investor）， 这个private equity 代表的是财务投资人。台湾今天非常需要引进策略投资人，也需要引进财务投资人。但我们这边讲的财务投资人不是做股票型的投资人，而是他是有策略动机的投资者。所以你可能各位听过一些像凯雷啊，最近大家看到凯雷把他的台湾的东森多媒体的电视卖给了这个富邦蔡氏兄弟，这个就是一个例子。所以这些投资人呢，他是会参与在公司的董事会的决策，他会去主导一个公司策略未来的方向。他并不是一个只是投信啊，什么一个法人，只是纯粹在这个股票里面赚取这个 capital gain。所以呢，这个对台湾呢是很重要的。所以我在前年的时候呢，筹组了一个台湾并购与私募股权协会理事长。那我自己的这个经历呢，我在外资大概做了15年的时间，在台湾呢，后来在本国的券商做了10年的时间。好，早期呢，我在这华尔街，我开始第一份工作的时候，我是在 JP Morgan， 然后后来回到台湾的在台湾的 JP Morgan， 以前叫Jardine Fleming 怡富证券，我做 corporate finance 投资银行端的总经理，做了7年的时间。1994年的时候，我到中国大陆去担任另外一家外商法国里昂证券中国的总经理。那后来96年调到香港，变成里昂证券大中国区的总经理。之后我做了2年创投，在2000年互联网最高峰的时候，我有一点这个不自量力，我在香港成立了我自己的证券公司。2001年被台湾的宝来集团收购，宝来的前总裁白文正先生，他给了一个我很大的舞台，所以股权上他收购我，管理上面是我收购了宝来，所以宝来所有的大中华的这个业务都是由我负责。在2001年到去年的8月间，我是宝来证券的副董事长兼大中华区投资银行部的总经理，做了很多很多的这案子，也有很多并购的。在有一些各位同学可能只听过或者没有听过，有2个非常有名的案子我做的。第一个是把台湾的华侨银行卖给了，这个是宝来所拥有的，卖给了美国的花旗，在花旗出了财务危机之前，有个非常高的价格，3倍的这个价格把它卖掉。
另外一个案子呢是把台湾宝来所拥有的另外一家保险公司，以前叫做中央产物保险，也卖给了一家美国很有名的金融机构。各位同学一定听说过这家机构，叫做 AIG。那我也是在 AIG 出问题之前把它这个卖掉，所以都是卖到这个最高的这个价格。那么我们今天呢所跟大家所谈的呢，就是刚才这个财经研习的人跟我讲说，不要讲得太深啊，所以我讲的东西呢，从来不会讲得太深，就算太深的东西，我也会用最浅显的语言呢，跟大家呢来做一个说明，所以一定要能够让大家听得懂啊。做投资银行其实很重要的一个能力是你沟通的能力。假如说你再好的概念，别人不了解就没有办法，所以这大家不用担心听不懂啊。唯一这个我要是说明就是我刚才所说这个。这是属于 corporate finance 的这个题目，而不是一个 personal finance 的题目。全世界正在掀起一个整个 M&A 的一个这个热潮啊，台湾尤其。以前呢，我在15年前，像那是在台湾做，90年代初期呢，将近20年的时候，台湾的 M&A 的案子呢很少并购。一方面是因为这个亚洲人的关系，中国人大家都不喜欢并购啊，就觉得说啊，家族事业你把它并购好像很不对。另外一个呢，这个一个原因是什么？另外一个原因是，这个并购呢，往往就觉得好像不是那么的 friendly 啊，亚洲人很少有这样的并购的行为。但是在过去几年呢，就是有很大的这个改变。当然，一部分是世界的力量，另外一部分是整个的中国大陆。中国大陆其实在并购各个方面做得非常的多，而且这几年他们都是走出去，就是到海外去做并购啊，并购这个海外的企业。去年大家听过。一家中国大陆的这个做汽车的公司叫做吉利汽车，台湾没有这个汽车，他把这个富豪汽车 Volvo 给并购下来，所以中国大陆现在看到的，你看到联想把 IBM 的这个 notebook 这个给并购下来。今年几乎每个礼拜都有并购，你像今天报纸翻开来，今天报纸上翻开来讲的并购是什么？是鸿海。鸿海呢在前2天去并购了一个公司易通，结果最后呢是一场乌龙，他花了40亿，结果呢后来说，这个就最后人家不嫁给他了啊，有些条件没有谈妥，被另外一家公司英业达的董事长叶国一加了2块钱把它买了下来。郭台铭董事长气得要死，说不排除这个提起告诉。所以今天《经济日报》《工商时报》《苹果日报》你看到啊，就是这个并购的这个消息，这个只是信手拈来一个的这个信息而已。这个并购其实并购几乎每天都有发生。前2天，另外一个是台湾现在这个企业里面做的最好的一个女强人王雪红，宏达电HTC， 那这个王雪红她去并购了一个什么公司？有没有各位哪位同学看到？TVB 对的，所以大家还是有看报纸 TVB。那你可能会说，这个东西王雪红为什么要去这个 TVB？ 就是以前的这个邵氏啊，然后它的这个电视公司，台湾有 TVBS。那这个 TVB 呢，很多的时候台湾也是不一起说它到底是港资啊，还是中资啊，陆资还是什么资？那王雪红也去，那就做手机的为什么去？啊，但这个东西话呢很难，有些时候你很难去说为什么？这个就像是说，你说蔡衍明先生为什么要去并购中嘉网络？啊，所以今年大家看到这个蔡衍明啊，中嘉网络他也要去说，那富邦为什么要去并购电视公司？把这个以前的这个他叫凯擘是什么？大家不知道这凯擘的名字，因为凯擘是被凯雷买了下来。凯雷买下来之前，这凯擘叫什么名字？有谁知道？叫做东森多媒体。